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录一期这个 Apple Watch Ultra 的一个算是真实体验吧。为什么是真实体验呢？因为现在这个表正在我的手里，我已经戴它戴了有1个月的时间，将近1个月的时间，给大家录一个真实体验，感受一下。然后呢，Apple Watch Ultra 的价格大家都知道，一部手机的价格，买的时候其实蛮心疼的，6300还是6400，但是呢，用了一段时间，好还是蛮好的，而且我带着的时候，我的学生们都发现我换表了。我觉得在中国这种情况下，毕竟大家看我原来视频，我在表店上过好长时间的班，都那种奢侈品腕表嘛。其实你戴奢侈品腕表，在中国来说的话，很多人不认得。你比如说我戴个50巡，或者是我戴一个积家的，或者我戴一个这种超凡大师，那个不叫大师，那超薄的大师超薄吧，我忘了叫什么了。或者带一个宝玑宝珀，带一个天玑良心珀，或者我带一个劳力士，好多人都不认得，但是你带这个，哎，别人就认得了，别人一看，我的天 ，Apple Watch Ultra， 对吧？所以说，在中国带这个东西还是可以的。然后手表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是挺有意思的一个东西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首先就是这个盒子，这盒子是一个纸盒，然后呢，纸盒的话没有什么特别不能给大家看的。两边的话就是两边是2个提手，当时我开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已经被我蹬坏了，一蹬就蹬坏了，这不是我的问题啊。然后我买的正好是钛合金的这个冶金回环的，就是那个史上最轻的表带，很舒服。然后我们把它这样打开，哎，这样打开，这边估计又要蹬一次，无所谓的，反正我这是已经成这样了。然后我把它打开啊，打开以后是这样的，打开后它是一个，相当于是一个这个塑封，不能叫塑封，相当于是一个册，然后一个册子，这个册子的话就是这条小龙，而它这个纸的材质还是这种很粗糙的纸面，很有感觉啊。然后反面的话，它是一个长叶，很漂亮。然后呢，这是手表的本体，我们拿着慢慢看哈。这手表的本体，然后是一个盒子，它这个盒子上面其实这一块是突出的，然后的话就是配一个表带。这表带的话，等会我们讲讲优劣势啊，我觉得很不错。这个表带单独卖好像700多块钱吧，真的是有点贵。表带呢，拿的方法很有意思啊，就是把这个拿出来，它也是一个硬纸壳，然后装回去。这个的话好像有一定的仪式感，就打开以后啊，它是一个这边是手表的，这边是一个这个数据线，不叫数据线啊，叫这个充电线。然后这充电线呢，很高级啊，我觉得特别高级。它这个地方是编织的，至少比原来的高级。但编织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脏了以后特别难擦。所以说，但是这个地方很漂亮。我记得我原来买那个品胜的还是什么的一个 Apple Watch 数据线，可以给我的老 Apple Watch 好像是3代还是4代充，但是给它是充不了的。所以说没办法，而且这个地方变成 Type C 了，因为我好久没有换新手表了，所以说我不知道现在 Type C 这个是不是早就换成主流配置了。那我们来讲一下这个里面写的话，它有3种表带，但是我只推荐大家买这个冶金的，真的是很舒服，很薄，而且你可以带它睡觉。我这个手表买了以后到现在我一直没有脱过，除了我有时候戴机械表以外，基本上没脱过，带它睡觉很舒服。然后呢，这个中间这个有一个问题啊，因为它是这个有一个问题，首先就是它不好戴，它作为一个潜水表带。第二个就是它夏天的时候蛮容易出汗，那个汗呢又在它这个所谓的，这不能叫硅胶，它是一个特殊材质，特别不舒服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表带特别粗大，因为边上都是大家看到都是洞洞，所以说这个表带我很不推荐。这高山回环苍岭峰，大家买的时候其实买的人是最多，因为它本身供货量就最多，而且我们这个
库克好像宣传的也就是这个为主打款，但是这个的话，我带有一个特别大的感觉，就是它这个地方是一扣一扣的回环，你把它那个回形扣啊，这样扣进去的时候特别难扣，然后扣上去以后它太紧了，不好调试，就让人感觉很不舒服。所以说这个我只推荐这个野金的，然后这野金回环我不推荐这个颜色，我就推荐这个颜色，因为这个颜色特别耐脏。然后呢，后面的话就没有什么，简简单单的讲那个说明书。然后我们待会儿直接拿手表讲吧，待会儿直接拿手表讲，没有什么，就是手表，我的是关键是超级细的，超级细的，比很多女孩子的还细。然后呢，这个手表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太粗大了，就是太厚了。然后呢，原来的话，我想的这国际城的这个两边的这国际城的这个按钮会不会很丑啊？后来发现其实如果没这两个按钮，别人有时候根本看不出来你戴的是新表啊。苹果还是比较懂的啊。然后这个地方拧起来的话，就能把它拧成这个晚上的这个红色。这个红色好像是说对眼睛，就是你比如说你在外面黑暗中看这个红色，对你眼睛的影响不会很大。就你看完之后，你再看黑暗的东西，眼睛不需要再去适应，所以这个红色很重要。这边的话就是我的几个，把它调成这样的吧，这是我专门为大家显示的。外面的话有一圈这个东南西北，它会转，那什么 UI， 这是苹果功能最复杂的一个表款，然后也这个表盘也是相对来说的话是这个最漂亮的一个，在这个上面的话，毕竟它是搞极限运动的嘛。然后至于这个钛合金抗不抗摔、抗磨，我觉得是不太坚硬是坚硬，但是不太抗磨损的。虽然我现在还没有磨损出来啊，但是总觉得不太行。然后这个上面其实我贴了一层膜哈，毕竟这么贵的东西，那个还是买了个膜，还是比较心疼的。然后整个这个表带给大家取下来看一下哈，取下表款之后就能感觉到它的这厚度真的是很厚。其实平时的这种苹果的表的话，可能就这么厚，对吧？它这相对多出一个平台这么一大截。然后这边的话做的还是很漂亮的，写了各种各样的东西。然后呢，这上面是我这个手上面有点脏啊，抱歉。然后呢，它这一块都是钛金属吧，它叫。所以说有一个问题啊，钛金属就是钛金属和钛金属之间不太好取下来，不太好佩戴。像原来的话，普通的那种铝合金的这个表带很好扣上去，现在的话扣上去的时候有点涩涩的感觉，不是很舒服。然后呢，这个表带的话，给大家专门拿下来看一下吧。然后这地方是4个这个很硬朗的这个螺母，当然我也不会把它拆开。然后边上的话有麦克风啊，然后有这边还有一个超大的扬声器。我现在的情况是，这个特殊按键我一般情况下用的是手电筒，一摁的话它就特别亮。它现在也有2000尼特嘛，跟这个 iPhone 其实一样的。我们把这个液晶表带看一下，好像拿下来之后，这好像只有70多克，可能70多克都不到吧，很轻啊。然后它的这个材质很舒服，而且它本身就是灰色的，基本上的话变脏了以后你看着也不会很难受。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是容易脏的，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。然后它这个回环的话，一拉的那种粘拉，但是比起高山那个的话就没有高山那么坚固结实。但是你平时你也不需要这么坚固结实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把它收起来。这就是我们主要的今天讲的这个给大家拍了一个简单的开箱。然后呢，我的使用感受是，出去以后真的大家好多人都知道你买了新表，这是最直接的使用感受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个表真的有点重，而且真的有点厚。大家可以看到这真的是戴起来的话会很明显，有时候很硌，特别是你冬天这个衣服就凸出来这一大截，不是很好看。
然后呢，这个身材风格的话，其实是一个纯硬朗风，平面的玻璃加上这种棱角分明的框框，跟我普通的这 Apple Watch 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。至于这个充电表现，我觉得可以达到原来的我手表的2倍的这个使用时间。这个也跟个人的使用习惯差不多，但是它的屏幕毕竟比较大嘛。然后这个屏幕呢，很高清，但是没有说跟这个，但是它好像说没有说跟普通的这个 Apple Watch 拉开很大的差距，这个好像用的好像就是一块屏幕吧。然后呢，里面的这种功能什么其实都是差不多的，真的是差不多的，就是这个样子。谢谢大家。然后至于你什么人去换呢？我觉得还是觉得特别喜欢的才去换，因为它的功能什么的跟原来的普通的这种 Apple Watch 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差别，而且没有人真的会拿它去做极限运动的。你拿极限运动肯定是去用更专业的极限运动表，像什么佳明那些的，对吧？用它的话，你还得给它充电，你还得把它当个大爷供着，不现实，相对来说不是很现实。但是平时锻炼的话，我会拿它去。好的，大概是这个样子，谢谢大家。